一下飞机想入境台湾，但先在这里卡关。你写了吗？不要写，每个人都要写一张哦。小朋友要写。对。 这班来自对岸的班机没先在机上填好健康声明书，这下子全都挤在这。检疫人员提醒，一个都不能少。没有，我们这里还有4位，1、2、3、4。你们有去过？没有，没有。好，没有。会过去。我那个12天前。哦，12天前，您等一下还有。 现场也有返台旅客说，他12天前刚去过武汉，马上送到检疫站。目前是37度。防疫人员细心问清楚每一道问题，站在第一线把关。警政署也派保医总队在机场协助，但站在第一线的员警写了一封公开信，要给行政院长苏贞昌。信里面写着，目前航班从对岸返台的旅客，只是叫他们自己填写健康声明书，但发现大部分都是乱写和敷衍。明明很多人咳嗽非常严重，这是我的国家，我希望每个从对岸回来的航班都能强制检疫。还有成都的游客故意朝我的脸咳嗽，问他有没有不舒服，他却嬉皮笑脸的说没事。现在入境前曾经去过的地方是否有发烧，有没有去过武汉，都得一一回答。有隐匿不报的状况，依法最高处15万元的罚锾。如果有对执勤人员刻意咳嗽、嬉笑，妨碍检疫，最多可以关3年。反映就是说填写不实就对了。机场人员也贴出告示，防疫绝非儿戏。行政院长苏贞昌收到公开信后也回应，防疫视同作战，各种罚则法律都有，如果有不配合的旅客，一定严办。我们的 SOP 就是讲，如果有对咳嗽的，我们就直接带他去检疫站。对，然后那边会再帮他做进一步的检测。OK， 机场就是台湾大门，更是防疫最前线。防疫人员为了健康把关，势必得让乘客花更多时间出入境，但能多一分体谅，才能让疫情获得更好的控制。预约新闻林志伟、庄凯玉桃园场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